本视频仅供欣赏，请勿模仿。大家好，我是韩凡。本期视频呢，继续雕这个《西游记》系列里边的这个狮驼岭啊。今天雕这个青狮，雕这个题材呢，还是得用铅笔先画一个线，那么来提高这个容错率啊。以前在视频中也提到过这个容错率的问题。什么叫容错率呢？就是如果直接上刀雕的话，有可能发现，哎呦，我这个地方雕错了啊。但没法改，什么先用笔画一下啊，找一找大概的感觉，是吧？然后再下刀去雕，更稳妥一些。把这个五官那个大型雕好之后呢，就处理边上一些毛发的一些细节，然后在这个盒的背后呢，设计了一个太极的一个概念，但是呢，又没有做传统的太极的一个阴阳鱼，上一个大鹏雕做的是两个羽毛啊包在一起。那么这个青狮呢，我是雕了两个爪子的尖儿，然后之前我也看过别的一些雕刻师在视频中发的，用这种钢丝刷来做脸上一些小细节啊，皮肤的纹理和一些小毛发。但是我发现呢，如果说这个橄榄核如果去的不多，它硬度很硬的情况下，它打不出那种效果的。就是说这个橄榄核的硬度，在一个合适的范围内，用这个钢丝刷才能扫出那种皮肤的小质感。在后面雕了七个字啊，如果有好朋友们认识这个字的话，可以在评论区打出来啊，这个字念什么。那么在雕刻这个字的时候啊，用的是比较细的针，如果用比较粗的针呢，就会看起来没那么精致啊，用这个细针看起来会更精致一些。雕完之后呢，用这个金刚砂棒啊，给它进行一下打磨，把这个刀痕去一去。有的朋友说啊，需要留刀痕，因为手工的必须得有刀痕。那么我就不这么想，我感觉啊，如果说没有客户特殊要求的情况下啊，我就会把这个东西给它做的干净一点啊，平滑一点。然后都做好了之后啊，就用这个猪鬃刷去一去灰，抛抛光，增加一下这个光度，看一下咱这个感觉怎么样啊？这成品做完了。如果本期视频好朋友们感觉还可以的话，就请给我留个关注吧，评论区等你们，别忘了收藏转发。我是韩凡，感谢支持。